看荷花，看荷花。这一片荷花是怎么？有点米黄色的。这种荷花，说实话，我个人不太喜欢，还是那些粉红色的好看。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们近距离去拍一下。每眺望湖上細雨的星，清風送荷塘的花不冷清。我看着漣漪絲絲呼應，思憶裏泛起的淺笑在心裏。醉眼望湖畔細緻美景，水中明月如仙子的眼睛。這晚欲乘風飛出天際。